我是来自苏州外国语学校的吕瑞。我是被维克森林大学录取。我的托福是108分，然后 SAT 新 SAT 是1470。我选择维克森林的话，一个是因为就是深美国同学可能都知道吧，就是北卡那边有一个科技三角区，那里的就是医学、生物化学，还包括计算机都是很好的。还有一个原因的话就是环境嘛，就是那边的气候跟这边就是现在我们住江浙沪差不多，所以就选择维克森林。我是其实以后是想学营养学的，但是维克森林呢，它现在没有这个本科是没有这个专业，所以我选择了生物学。想学营养学，一个是因为就是自己家里人嘛，就是一直都是有糖尿病遗传。然后改善饮食的话，也可以就是改善这一点嘛。然后还有就是现在，微信上很多就是那种骇人听闻的什么什么转基因生物、转基因植物吃了会什么让后代的基因改变啊，什么什么。我爸妈也很相信这些东西啊什么。然后我就想学了这方面的东西，然后给大家证明，就是科普一下大家，就给所有人科普，这些是错的。我是初三毕业就选择进国际学校，然后因为苏外办学理念比较棒嘛，就选择来到苏外就进行参加那个自主入学那个自主考试，然后我是高一就开始学习 SAT 了，上 SAT 课在艾特这边，等到了要到就是申请的时候，我是主要是靠自己。写文书，像其他人的话，他们可能就是主文书所有的题都会写一遍，写一个大纲，然后交给文书老师挑选比较精彩的。我是当时就已经知道要写什么话题，什么哪道题目，什么题材，然后主要是靠自己，然后是约了艾特的 Trevor 老师帮我改一些句型啊，改一些语法上面的问题。我高二暑假是申请了杜克的下校。当时申请的话，可能是因为就是杜克，排名比较高嘛，然后医学院很厉害。我去选的是微生物的一个课程，人与微生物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学校是没有提供，就是高中的时候没有提供生物课程，所以那去的时候，当时算是一个上入门课嘛，生物入门。就上的自己上的还挺辛苦的，有很多就是专业词汇啊不认识啊什么的。但是我那个老师帮助对我帮助也挺大的，因为他本身是西班牙裔，也不是，就是美国本土人，所以就碰到我们这些国外来的，也是就真的会给我提供一些推荐的书籍啊，有什么就 PPT 发给我啊，什么什么指导一些指导我做课题啊什么的。就真的帮助很大，最后他还给我 A 加的成绩，然后当时去那边的话是也是杜克也是在北卡嘛，可能就奠定了我喜欢北卡这个州这种基础。然后当时的话也在空余时间参观了那些教堂山啊等等一些学校，还有一些环境氛围边上的环境啊什么的，然后就选择了在那附近读书，最后。写文书的那种材料、素材啊什么的吧，是就是我这个人平时比较较真，遇到就是观点错误的人啊，都会跟他们理论，就跟他们讲道理。然后在公共场合遇到素质比较差的人，都会上前去跟他们说，所以有一些就是碰到那些那种种族歧视啊这些事情啊，还有包括就是特别是有关于朋友啊事情什么的事情，都会站出来。所以这种素材也比较多，然后还有的话就是，比如说我写的文书是挑战一个权威或者是信仰啊什么的，就有一个相关的就是我们学校是没有生物课嘛，然后当时我就和另外一个同学去找我们学校的领导啊，找校长啊这些比较高阶层的人去讲啊。然后召集同学们写那种调查卷啊什么的，然后要求学校开这个生物课，最后虽然是成功了，但是还是没有我们这一届还是没有能够上到，是从下一届开始实行，然后就是这些东西啊，我都会写在文书里面。
我的留学申请中介的话是艾特冠世，选择他是因为我以前上托福啊、SAT 课程都是在这边，然后也有学长学姐推荐我来这边，所以最后还是选择了在比较熟悉的艾特做中介。然后我申请的时候是宋山老师来帮助我的，就是当我就是有的时候，看到文书题目不知道写什么，他就会用自己自身的例子来，就是，帮助我思考，找出我自己就是生活中的那些例子啊、闪光点啊什么的。宿外的话给我们提供很多就是活动的平台嘛，就是很多，学校里会告诉我们有哪些活动，然后组织大家一起去参加，比如说21世纪演讲比赛，然后还有那种比较学术的，像我参加过一个那个 BSE 商业模拟竞赛，还参加过商业不是化学的，化学新星的竞赛，就是虽然我就是也没拿到什么特别厉害的奖，但是就收获还挺多的，像比如说我们参加那个化学竞赛，就老师会特地给我们就是补习更高一点阶层的课程啊什么的，大家一起学习还挺开心的。到苏外的话，老师们对我的影响都挺大的，尤其是我的英语老师温小燕，对我这种英语口语啊这种方面帮助真的很大，让我敢于开口现在。还有的话就是我的物理外教 Rehan。我一直都是物理是比较薄弱的，然后我每次考不到80%，他都会敲着讲台对我说 "You are a straight A student"，然后就逼迫着我好好学。最后 A level 考试也拿到了比较好的成绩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班同学真的超棒，真的无敌棒，还特别是我们宿舍的人，永远都不会忘记，一直都是好朋友。座右铭的话好像也没有什么，我就引用一句我最喜欢的书里面的话吧，《悲惨世界》。没有什么比信念更能产生梦想，没有什么比梦想更能孕育未来。今天乌托邦，明天的血雨谷。